在新田县这片饱含西丝资源的宝地上啊，富硒农产品核心示范基地面积呢，已经达到200,000亩，富硒大米种植是110,000余亩，产量呢达到100,000吨。其中，新田恒丰粮油生产的大米啊，以其丰富的营养价值、健康的种植环境、获得有机认证和绿色食品认证，备受市场欢迎。这次新田恒丰的老邓夫妇啊，我的老朋友了啊，邀请我去他们的大本营，去听听他们和大米的故事。于老师，哎，我欢迎你到我们基地去看一下，就能够感觉到我们的米是在什么环境中出来的，嗯，为什么好？好。啊，李老师，哎，原来啊，老邓又去处理业务去了，真是业务繁忙啊。哎，这不，老邓的爱人彭总带我们逛逛他的有机王国。这就是你的这个有机王国？对，我们的有机到基地。啊，这是怎么可以证明它有机呢？第一呢，它是有机，是不能打除草剂的。嗯。辨别有没有打除草剂也有一个方法，嗯，就是你看田埂上的草啊，嗯，是不是完美的？对，挺完美的。如果说打了除草剂的话，它是整片是光溜溜的。啊，绿的地方是绿，然后那个人田埂上是光溜溜的，你看我们这个田埂也是绿绿的。对。再一个呢，就是它的环境要求很严格，就是要没有污染的地方，水和土壤每年都要经过检测的。嗯。然后我们现在看的是准备插秧的晚稻，这个是秧苗。哦。我们自己育苗，然后呢是人工插秧。哦。那个是什么？啊，那个就是我们灭虫的一个工具。一个最好的工具，叫什么？叫太阳能幼蛾灯。哦，那个上面那个是一个太阳能板，现在就吸收我们的光。啊，吸收以后到了晚上呢，下面有一个紫外灯，啊，它就是晚上就会自动的练起来，练起来，然后把我们的幼飞蛾吸引过去，嗯，啊，把飞蛾打死了，然后它就产不出卵了，就没虫了。然后那青蛙也不到去捕捉虫子 了，哎，了，直接在这等着，是吧？有一次我爱人来看的时候，他那天回去很激动，他说，哎呀，我今天看到可惜没把它拍下来，嗯，下面一只青蛙张着那个嘴在等着那个飞蛾掉下来。哎呀。我们是中绿华夏认证的这个有机稻田，嗯，我们整个永州市啊，就唯独我们一家有这个中绿华夏认证的有机稻。哦，嗯，它管控很严，每一年都有检测，每年检查就经得起检验。对，然后咱们消费者才放心。对。哎，终于，彭总带着我们参观完他们的有机王国之后呢，老邓终于现身了。跟大家介绍一下啊，这个邓大哥可不是一般的邓大哥啊，他真的是非常了不起啊，就常年就在田里头。哎，对对，他是一个农业机械这个专家，应该是。哎，专家，这个专家，把论文写在大地上，把这个实践就是用在这个我们的创新发展当中，是不是啊？对。所以你看，发明了很多。哎，咱们那红，刚才你说那个红薯米，红薯米的这种方法，啊，还有好多机械是吧？小型农机械啊。这一丛一丛、一亩一亩的水稻，都采用了最原始的刀耕火种的方法。一方水土养一方人，他们将自己的感情倾注在稻田，不污染土地，不施加有害化肥，让消费者真正吃得安心。这个你看，这个就是我们的有机米啊，对，哎呀，这个我刚才说的十多年没使农药化肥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，没使除草剂。那个证认证呢，在哪儿呢？已经在这里扫下来。成熟后的新田大米，经过检测包装，入驻农产品身份证平台以后，全部购买了身份证产品质量保险，由 PICC 承保，从源头到餐桌，保证着消费者的食品安全。看到你们就看到了咱们乡村振兴的希望，啊，太好了，太好了！哎呀，这个咱们湖南农产品质量安全协会啊，这个，给我们提供的题材啊，我们做了这是第二季了啊，这个这次是到新田来发现来了啊，真的就发现了好多好故事啊！哎，看你们就是最好的故事啊，这个山美水美人更美，是吧？谢谢你们带给我们的这么多的好的故事。白云簇拥，绿水环绕，沃土成片，幸福写在老百姓的脸上，乐在老百姓的心头里。